摊牌了，我准备转行进军美食界。那家电博主如何跨界衔接美食博主呢？ Nice。那我今天就化身人类生存能量物质加工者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用最简单的烹饪方式。一定要装备了。什么装备？一个字，绝。一个好厨师当然是少不了有个好的工具。这款德普蒸烤一体机直接让你告别手忙脚乱，从此做饭不再是战场，而是艺术馆。OK， 我们正式开工。第一道菜来做我们的椒盐虾。第一步，处理一下食材。第二步，准备配料。底下来个玛莎底，腌制30分钟。锡箔盘里，这边建议用粗盐，不然可能会齁咸。好了，放入蒸烤一体机。这款蒸烤一体机的烤功率最大可达到3050瓦，升温速度较快。我设置200度，6分钟，看烤得如何。在等待期间，我给大家展示一下之前做过的实测数据。我们将多路温控仪放置在内，测试升至230度所需时长。通过数据可以明显看到，到6分钟已经升到230度。因为在烤的配置上有了4根烤管，上面2根，下面1根，背后1根，所以烤的速度还是很快的。那对比之前我用过的烤箱，时间上确实要短一些，吃的口感上呢，虾肉很嫩不柴。当然了，比起烹饪，对于有点洁癖的人来说，清理现场才是更令人头痛的事情。这个擦起来好像是附上了一层玻璃膜，可以看见侧面也没有挂架，直接就是无死角清洁。这里就不得不提一下德普家的内胆材质了，采用的是一体拉伸成型陶瓷内胆，相当于是在拼接上没有缝隙。怎么理解呢？既形成了一个光滑的弧面，那么就不会藏污纳垢了。同时对比于常见的搪瓷与不锈钢材质的内胆，比不锈钢内胆方便清洁、耐高温、防腐寿命长。跟搪瓷内胆相比，它也不会有爆瓷后生锈的风险，并且西瓦德普的工厂发现了给不少大品牌代工过内胆，比如说欧派、益田、厨之道等等。网站给你们放这了，支持查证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不要与硬物夸蹭，比如说用钢丝球清洁，不然是有刮花的风险。第二道来做蛋挞，将准备好的单层皮倒上蛋挞液，并且双层铜烤，设置180度30分钟。看这雾面油砂的掏面板还是挺耐看的，不留指纹，好打理。我这款呢是黑色的，如果你们家是奶油风也没关系，还有白色和灰色可以选择，都是百搭色，各种家居风格随便拿捏。这个蛋挞新鲜出炉，果然是香气扑鼻。看来我的厨艺还是不错的嘛。毫不夸张的说，可以媲美 KFC 的蛋挞。看这个色泽还是比较均匀的。吃起来也是外焦里嫩的。同样，在烤之前，我们有测试过上下区间的温度，上下层温度设置在230度，各个点的温差仅在1度左右。总体来说，在温度稳定后还是比较均匀的。主要是因为这款蒸烤一体机是上下独立控温的，并且搭配了2个温度探针，能够检测到各个部分的温度。2个感温探针能够满足多需求的烘焙，同时配备背部3D 大风扇，单风机的气流是比双风机稳定一些的。这样子整体温场均匀，随之蛋挞的色泽也会很均匀，不会出现一边烤焦了，另一边还没熟的情况。那第3道菜，我们来做一个花甲粉丝。第一步，先在花甲里面加点盐，将里面的沙子吐出来。第二步，将粉丝泡发。第3步，准备配料。最后将花甲覆盖在粉丝上，撒上配料。再来准备第4道菜，水蒸蛋。先往碗中打2个鸡蛋，加点盐调味，再加上温水。鸡蛋和水的比例是1:1.5，随后附上一层保鲜膜。别忘了用牙签戳几个洞。我先去给水箱加满水，这个水箱容量1.3升，并且是外置的，非常方便加水。在这建议最好用纯净水，不然会生成水垢，不易清洁。往里面可以看到，这里是有2个蒸汽孔的，双孔直喷的蒸汽方式不同于单孔的是，这样的构造蒸汽比较均匀。可能会有人问了，对比蒸腾式的怎么样？直喷式相较于蒸腾式较好的点，便是多道菜品同时蒸也不会串味。那我把这2道菜把它放入进去。选择蒸功能，设置100度蒸15分钟，看一下蒸的效果如何。这边可以看见的是，这个是由中文加上图标的模式，非常的清晰明了。这样的模式，不管是新手还是老人都很方便使用，同时在菜谱上也是比较丰富的。在烹饪时，门会自动上锁，不过要注意的是，烹饪前拉这个门板是需要一点力度的。目前蒸了一段时间，我也用温度仪测试了一下温度，门板最高温度是30多度。把冰激凌放了吹一段时间，冰激凌也还没那么快融化，只是表面上会有一层水汽。据说得益于这个冷凝板的设计是实打实有专利在的。出炉1个字评价，鲜。很可惜啊，屏幕前的你没有机会尝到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只能先看我吃了。吃起来也是鲜上加鲜的。最后我们去看一看积水问题，可见啊积水还是比较少的。我用抹布擦一下，给大家附上称重前后的对比图。这款机器底部积水一旦达到60毫升，蒸发系统自动进行2次蒸发，将底部积水蒸干，以此来减少积水量。看来我今天选的这款跨界工具蒸烤一体机德普 TT55还是比较厉害的。在售后方面也是8年保修，内胆生锈了直接支持换新。看我这样式的，
高低也就是一厨房小白，今天还能做这么多道菜，怎么样？属于是跨界成功了吧？当然了，能不能当上美食博主，还得由你们评价。我是陶阳，一个不会烹饪、准备跨界的美食博主，而不讲基础配置的家电博主，不是一个好的博主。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其他的跨界装备。